走，带你去看沿途的风景。手牵手踏上这旅程，带着你去看沿途的风景，清晨阳光洒落的小径，我们一起漫步享受安宁，路过青山绿水的花冰，感受大自然的温暖热情，风吹过稻田的波浪声，那是我们快乐的背景，带你去看沿途的风景，分享每一刻的美好心情，无论天涯海角都前行，有你陪伴就是最美的旅行，路过青山绿水的